实际上想跟广大的这个香港同胞说呀，有你们的支持啊，有一国两制啊，港人治港，高度自治，这些共识啊，这些作为基础，实际上香港的发展这些年是发展的还是很快的。同时呢，香港的发展跟特区政府自己的努力啊，香港市民的努力啊，以及中央政府的大力支持，以及我们海外华人华侨的全力的支持是分不开的。当然了，一国两制是一个新的探索啊，这个探索的过程中肯定会有一些新的问题出现，但是我们理性的面对，认真的去对待，只要按照我们坚持走一国两制的这个道路啊，港人治港，高度自治，我相信香港啊会明天会越来越美好。我哋算比较早期啲嚟嘅香港嘅过嚟呢边嘅移民啊，变咗公民啊，但系我咁多年都有翻香港嘅。啊，自从回归之后咧，咁香港都系一个比较稳定啊，继续繁荣嘅地方，系啊香港人啊咁多年嘅拼搏啊、精神啊、奋斗啊、进取啊，仍然存在。所以睇狮子山下嘅群众咧，仲系第一，我哋系比较系怀念啦吓。